今天教老铁们做年夜饭的第十三道家常菜，过年做上一道软炸里脊，又酥又脆，全家人都爱吃，做法比喝凉水还要简单。八块钱一斤的外脊肉，先去掉筋膜，然后切成六寸的小长条，加上清水浸泡十分钟，这样能泡出血水，口感不会很腥，攥干水分了，加盐和胡椒粉，去腥的料酒，把肉入个底味，其他什么调料都不用放了，原味才更香。空盆里加上三个我下的笨鸡蛋，再加上两大勺的玉米淀粉，少许的清水，半勺食用油，然后把糊抓匀，一定要一个方向搅拌上劲，才是蓬松的关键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几百道家常菜，还没能得到您的小红心，上一个视频真的是太惨了，家里面还有三个儿子在养，今天就给我点一个吧，拜托大家了。把糊合到这种粘稠的状态，把腌好的肉条放进去，然后给它抓匀，最后再加食用油，封住水分，油温六成热，把肉条一个一个下锅炸，全部下锅以后，开中火去炸，大约需要三分钟，炸熟了给它捞出来，等油温升高了再炸第二遍，这才是酥脆的关键。第二遍给它炸一分钟左右，炸得金黄酥脆了就好了。这样做的里脊肉，酥酥脆脆特别好吃，过年了，你也安排上吧。